你好，我是你今天的体适能检测员，我叫卢明玉。那今天我要来帮你测量你的 Maximal Exercise Test， 就是用我们这一台机器测量你的 VO2 来测量你的有氧能力跟运动能力。那等一下我要先量你的休息心跳。那先借我量一下你的休息心跳，稍等一下哦。好，你的15秒休息心跳47下，所以你1分钟的休息心跳是88下，好，这样子是正常的。那现在我要来帮你调整一下你的座椅高度，麻烦先站到这旁边来。好，那请你坐上去试试看，就是基本上我们坐上去之后，脚要伸直不锁死。这样可以吗？挺默契。那请问你在你身上有什么心脏病、高血压或其他疾病吗？没有。那请问你有哪里开过刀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就要开始测试。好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？接下来我等一下会请你暖身3分钟，然后暖身3分钟完之后，我会设定25瓦的功率让你踩，就是会有一个阻力让你踩，请你踩3分钟，然后踩完3分钟，我在你踩25瓦的时候，我会量你1分半跟2分半的心跳，如果2次的心跳的2次15秒的心跳大于6下的话，你就要继续踩下去，直到你每1分钟的心跳小于6下，我们才会进入下一个阶段。那进入下一个阶段的时候，我会来帮你调你的瓦数。这一点你不用担心。那现在我要先调你 protocol， 就是我们要设定脚踏车的部分。那我们设定脚踏车的话呢，就是首先进入我们的选单，然后进入我们的 system， 之后要调我们的 set more， 然后我们设定是要 hyperbolic， 然后长按之后呢，再回到表单 set more。好，然后这里就是要设定我们 manual， 好，这样子，好，那现在假设我们已经暖身完3分钟了，我今天直接帮你调25瓦，让你进入阶段1。好，25瓦，那现在麻烦请你开始踩3分钟，计时开始。好，那你在踩的时候呢，就是我们要踩差不多就我们机器上面有一个叫 RPM， 就是你速率的地方，我们差不多要踩在50 RPM 左右，就是保持着这个速率，不要太高也不要太低。好，30秒咯。加油！加油，保持速率哦。好，1分半了，现在请你把你手借我量一下你的脉搏。好，你15秒脉搏是20下，所以1分钟的话是80下。对，1分钟是跳80下。
记录一下。那请问你现在的运动自觉量表是多少呢6。好。好，再借我量第2次。好，19下。这样子我们2次的心跳测量值都是小于6下，这样我们就要进入下一个阶段。那我们下一个阶段的话呢，我们会帮你设定100瓦，那请你继续踩下去。继续踩哦，不要间断哦。好，100瓦，然后一样，要维持3分钟。要维持在速率50哦。加油！加油！过了1分钟了。加油，维持速率哦。好，我来帮你量第1次脉搏。好，31下，15秒是31下，所以你1分钟的脉搏是124下。加油！请问你现在是运动自觉量表是几分9分，好，9分。好，现在来量第2次的脉搏。好，是32下。这样子，我们2次的心跳一样是小于6下。那我要帮你进入下一个阶段，下一个阶段我要来帮你设定是125瓦。好，继续踩下去哦，加油！那等一下你的心跳如果如果你的心跳如果大于150下，1分钟如果大于150下，或者是超过你的年龄，就是你刚刚是20岁嘛，你20岁的话，你的年龄的最大心跳的设定差不多，因为我们要乘以85%，所以是170下。如果大于150下或170下的话，我们就会停止这个测试。加油，继续踩下去哦，要维持速率。
加油，过1分钟了。加油！好，就量一下你的脉搏。43下，这样子的话已经超过我们每分钟所设定的预设值150下，那现在可以请你休息了。那我会在每1分钟的时候测量你的心跳。那我们测验到此结束，谢谢你的配合。好，那这是它的数据结果。那我们测出来的 VO2 max 的结果是24.1384。那对照我们的长模表的话，他的年龄是20岁左右，20岁，然后在他的数值是24.1384，所以大约是 very poor。